用电路器在不锈钢上焊接的时候，我们都是怎么样去焊接的？今天来给大家简单的做一下演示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不锈钢上呢，给它焊一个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点焊上之后呢，再去焊接。对不对？不锈钢上呢根本不会沾锡，我们这样去沾锡，沾不了锡。然后我们在这电线上呢去给它沾锡，电线它能沾锡，然后我们在这不锈钢上呢这样去焊上。对不对？根本焊不了，无法焊接。这时候我们该怎么办？很多人都没有方法。今天我来教给大家一个方法，我们只需要找上一点这个东西，我们在这个东西，然后在不锈钢上呢滴上这么的一两滴，然后现在我们来焊接一下。现在我们直接来沾锡，在这个部分我们去沾锡，对不对？它能不能粘得住锡？有了一点沾锡，然后我们再去这样焊接。同样在这个液体里面，我们把这个给它这样去弄一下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怎么样？这个电线就被焊接住了吧？怎么样？这就是我们在不锈钢上焊接的方法，只需要用这个东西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很多人都不知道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就是洁厕灵、洁厕液。我们用这个洁厕液呢，当做助焊剂，非常的不错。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